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是总会所定的教会教育时间奉献主日，咱大家做伙来关心信仰教育的问题。牧师要用4个礼拜的时间，甲大家分享这个题目，就是培育敬虔的一代这个主题。但是，当我咧准备的时阵我突然间感觉讲，我可能号唔到题目啊，应该爱合作培育敬虔的每一代啦，因为咱双年教会是100年的教会，一代传一代的教会。那顶一代的信仰哩哩落落，下一代我看有那袂真顺畅。咱要期待讲歹着出好顺这是困难的拄则我看儿童合唱团甲迄个3小朋友有的是客用，有的是读圣经其实我感觉这题目应该改做培养敬虔的顶一代其实咱的囡仔拢学习了比咱较好啦如果大家有咧注意听咱的每日亮光头前读经迄细囝读了袂输大人所以咱准备心来领受上帝的话，因为这是对咱每一个人讲的，毋是只讲掠对细囝讲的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阮感谢你透过你的话来更新改变阮的生命。求主帮助阮，会当听出你话语的奥秘，也透过你的激励，互阮会当将伊实行出来，来荣光你，也互阮领受祝福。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阿门。差不多伫8、9年前，咱世界新闻中间出现几个非常少年的领袖，其中这个马拉拉大家拢知影伊是巴基斯坦的一个查某囡仔，伊因为争取女权甲女性的受教权，伫17岁的时阵，伊得到诺贝尔和平奖。伊伫11岁开始，就伫伊的部落格内底写文章，呼吁大家爱注意伊的国家巴基斯坦。迄个女性的受教权，伊国家迄个时阵执政的政府不准查某囡仔去学校上课，所以伊真认真咧重视这个问题。伊讲，一个囡仔，一个老师，一本册，一支笔，会当改变世界。佮另外一位，咱就较熟伊离咱较近这个黄之锋，伊伫14岁时阵成立学民思潮这个社会运动组织。伊组织社会运动伫香港的所在，因为当时香港的政府想要透过设立一个伫学校教的科目，叫做德育甲国民教育科这个课程，来学生洗脑。伊感觉这是毋对的，所以带领群众来抗议，然后成功互政府取消推行这个课程。2004年，伊因为参与互选运动，被美国的《时代》杂志选做全球25位上较有影响力的少年。2008年，伊得到美国一个参议员提名来竞选诺贝尔和平奖。虽然最后无得奖，但是咱知影伊影响伊个国家以及全世界。我估这两个咧，因两个相反是伫17岁的时阵，就崭露头角。咱来想看，咱17岁的时阵咧创啥物货？
咱咧观察因两个人成长的背景，咱发觉讲，因拢有一个共同的特色，就是因拢有真好的长辈咧来因指导。马拉拉的老爸是一个学校的校长，伊讲常常有人问我，是啥物货？你安怎教育马拉拉，互伊遐尼勇敢？因为马拉拉伊为着争取女权，为着争取女性的教育权，甚至有一边去人枪杀。所以继续勇敢咧推动这个工作。伊讲为什么你是安怎教育伊的，互伊遐尼勇敢？伊的老爸来因讲，讲毋通问我做啥物，我所做的只是无压制伊的膝骨，没有折断他的翅膀。意思就是讲，伊互伊自由思想，互伊自由去推动伊要推动的事工。黄之锋。伊伫1996年出世伫香港，伊细汉就得到一个叫做读写障碍的即种的病症。伫伊父母真努力的教育下面，经过大量互伊读册，改善伊读写的能力，了后伊渐渐赶上其他的人。伊老爸老母特别教示伊。爱有迄个独立思想判断的能力。对这两个例来看，咱知影教育培育是非常重要的代志。我会记得2004年总统大选的时阵，捌举办几遍的电视辩论。当时阵有邀请真侪学者甲社会人士来对。两个候选人，迄个时阵是陈水扁甲连战，两个候选人提出问题，互因伫电视辩论。我印象真深，当时阵成功大学医学院的院长黄坤炎先生，伊提出一个问题，伊提出这个问题两个候选人拢无准备啦，因为因准备的可能是社会政治。经济这个问题，伊问伊一个问题，讲：恁认为什么是教育？教育，结果两个人因为无准备拢答非所问当时嘛有人认为讲：总统咧大选，恁问这个问题要创啥？这甲政治有啥物关系？为什么问这款的问题？但是其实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因为无论对个人、对家庭、对学校、对教会，甚至对国家，这拢是一个基础、上界基础的问题。咱来想看觅，如果一个国家的国民有真好的教育，这个国家的素质就会提升，这个国家就会强大。所以咱来详细来看，教育的问题其实是非常重要，未比。国防、政治、经济问题更较无重要，是相反重要的。所以今日牧师要甲大家分享伫教会中间的教育的问题，因为这嘛是关系相连教会未来的发展。但是大家毋通了解这个讲题，只是讲甲做父母的、做阿公阿嬷有关系。实际上，拢甲咱每一个人有关系，因为咱讲，咱教会是一个大家庭嘛，所以咱拄则看到遐个事实，迄拢是咱的事实，咱拢对伊的信仰成长有责任，而且咱会当对这题目甲经文中间去学习着真侪关系、信仰建立的代志。咱首先来看教育的模式。教育通常有两种模式，第一种叫做解决问题。真侪时阵，咱来处理一件代志，也是讲咧教育囡仔，咱拢是拄到问题才想解决的方法。囡仔出啥物代志，咱就帮助伊解决；囡仔伫学校发生啥物代志，咱就替伊解决。看有拄到啥物款的问题，咱就解决问题。
啊，这种嘛是一种方式啦，因为伫解决问题过程中间，这囡仔嘛是会当学习。但是结果咱发现，军员若无顾好，迄军纪若无顾好，问题就一再出现。而且咱一直咧解决问题，往往将咱的注意力带到咱的困难甲挫折中间，这互咱活了真痛苦了。真侪父母、真侪老师，拢感觉讲，今仔日的囡仔，加上愈来愈歹教，恁有即款的感觉？其实咱迄阵嘛做歹教啦，咱家己毋知影尔。问题一直咧发生，咱得开真侪精神、真侪时间来解决问题。另外一种方式，就是咱先设定一个目标，然后思想要达到这个目标，咱应该爱做啥物？咱先将这个根基的代志做好势，然后勇敢往目标前进。这种方式会当减少真侪问题发生。但是有一个问题是，伫教育培养囡仔顶面，咱应该爱设定啥物款的目标？首先，咱来清楚，上帝伫每一个囡仔顶面，拢有无共款的恩赐甲计划。就讲上帝伫咱每一个人顶面，拢有无共款的恩赐甲计划。咱来先问一个问题，就讲，咱的上帝望咱的囡仔成做啥物款的人？咱的上帝望咱成做啥物款的人？今日咱所读的经文是使徒保罗写予伊学生提摩太的批信。使徒保罗借着这批信，咧教养提摩太。咱看见着保罗常常称提摩太做伊的囝。检查提摩太的老爸，亲生的老爸可能真细汉的时候就过身去。无论安怎，保罗对提摩太来讲，就亲像一个熟练的老爸同款。伊甲提摩太讲伊教导的目的，就是今仔咱所读的经文。伊安尼讲，用这个命令的目的，就是激发听。这听是对纯洁的心、清白的良知。甲纯真的信心所产生的，这段经文会当帮助咱检视咱的信仰。另外一方面，咱会发现讲，其实对咱长辈咧教示事实，有真好用的信息伫这中间。所以牧师要帮助咱大家来看。首先，咱来明白。我拄则讲爱设定目标，其实上较重要的目标，就是爱帮助每一个人去建立伊的品格。圣经中间有一句话，讲炼银用鼎，炼金用炉，毋过上主锻炼人的心。咱知影要得到纯净的金甲银，就爱用鼎。甲炉来炼，咱的生命嘛是共款，特别是一个细囝的生命，也需要锻炼因，互因哪来哪合上帝的心意。咱每一个人嘛是拢爱经过锻炼，咱才会当哪来哪合上帝的心意。而且锻炼人的心，这锻炼其实是一个技术性的用语，是一个炼金的技术。中间的一部分，当炼金的师傅要将迄个矿、迄个金矿甲银矿迄内底有杂质的即个矿物来炼做纯的这金甲银，伊就是爱用一个鼎然后用炉来加热，然后将即个无纯的这个金甲银矿物放入内底，伫加热的过程中间伊渐渐的扬起嘛，扬起了，迄杂质就会浮起来。温度到一定的程度，这杂质就去消掉。这炼金的师傅
明仔啊，这点的经文敢已经完全拢练好啊，拢已经变做纯正的金甲银。伊爱用这种方法，就是伊爱将伊的头吼，伊的目睭看迄个鼎内底吼，咱在金属吼，尾啊会变做一面镜嘛吼，伊会当伫迄个练的过程中间看到内底有一个形象，就是伊家己的形象。啊，那这个形象吼，顶面安尼有安尼一粒一粒安尼有遐杂质的时阵，啊，表示讲安尼还未温度还未加好，就要继续来加温度，啊，互遐杂质都完全烧掉。等于看的时阵，看到讲啊，是一个完整伊的形象的时阵，安尼表示讲。这金甲银已经练好啊！咱的天平咧练咱嘛是相共。咱身躯有真侪杂质，有真侪缺点，需要来除去。咱原本都有天平的形象对无？有上帝的形象，但是咱有一寡杂质污染咱，所以上帝用一寡试炼，用一寡方式。帮助咱将这杂质来除掉，互咱的形象会当亲像天平同款。啊，这款锻炼，这款炼金的责任吼，其实是伫父母亲身上。咱毋通拢讲啊，这是学校的责任，学校只是协助父母教导。咱的囝儿甲查某囝，即知识。今仔日连学校伫学生的品格教导顶面，拢感觉无能为力的。所以，这代志是咱做时代的人的责任，爱操练咱的囡仔的品格。咱做长辈爱知影这点。所以接续，咱就。要对《提摩太前书》的第1章第5节来看，要安怎帮助囡仔伫什么款的品格顶面成长？保罗伫遮吼，答咱讲，上界重要的品格就是听。咱会当教示咱的囡仔，逐种无共款的才艺，互伊去学琴，互伊去学唱歌，互伊去学什么手艺。但是无一项才艺比品格更较重要。咱来帮助因培养一种能力，会当适度去运用上帝予伊的恩赐。咱毋知影上帝对每一个囡仔、无共款的囡仔有啥物款无共款的计划，但是咱一定爱替因拍好基础。这基础就是因的品格。将来上帝带带到什么所在去，因拢会当活出美好的人生、美好的生命。但是伫分享建立品格进前，我需要问大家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你敢有可能造成你囡仔身体成长？咱敢有可能互咱的囡仔身体成长？无可能嘛，迄是上帝代志嘛，上帝互伊自然成长嘛。但是咱会当做啥？咱会当替准备适合伊身体成长的环境啊，再当供应伊营养，互伊食好的物件，啊，互伊伫一个健康的环境顶面成长，互伊较袂破病。啊，这囡仔身体渐渐就是成长嘛。你看迄囡仔咧大起来足紧的，我看迄主流的囡仔有诶拢比我大汉啊。有甚至比我悬一个头，迄毋是因父母的迄个，因父母无做啥物，伊就自然成长嘛，只是替伊准备好的环境嘛。安尼，要问大家第二个问题：你敢有可能造成你的囡仔品格成长？当然嘛袂当，因为迄是伊甲上帝中间的关系嘛。迄是透过上帝神运行伫伊生命中间所发生的嘛，咱无法度造成这代志发生，但是咱会当替伊准备对的环境，适合因灵命成长的环境。
所以为什么我这个题目我爱讲四遍四角，就是咱后来咱来讲要有备什么款的环境。咱要饲鱼仔吼，迄鱼池仔你着爱环境爱好呢，爱用好清气，鱼仔才会通伫内底活。啊，无你鱼仔来放入去迄个污染环境，伊无偌久就死去啊。所以环境是非常重要的。但是咱今日要将迄个焦点集中伫《提摩太前书》第1章第5节，这互咱一个真重要的提醒。这段提醒是安尼讲，讲这个命令的目的是要激发疼，这疼是对纯洁的心、清白的良知、甲纯真的信心所产生的。如果咱若现圣经吼，咱会发现讲，保罗伫讲即句话进前，伊是爱提摩太留踮伫以弗所，留踮伫以弗所的教会，伫遐做正确的教导，因为当地产生一寡异端学说，有世俗的观念走入去教会内底，影响教会信徒的心。所以保罗伊安尼讲，伊讲提摩太啊，你一定要做一件代志。咱对所有教会信徒要求的目的，就是爱激发因的疼，爱培养因的品格中间的疼。因为疼是所有品格中间上界重要的。当一个人用真正的疼心咧做代志、咧思想代志的时阵，真侪外口无好的影响，拢袂当影响伊，互伊做错误的判断。所以，亲爱兄弟姊妹，咱来教示咱的囡仔上界重要的一件代志，就是教示因什么是真的疼。安怎去疼？因为疼是上重要的。伫耶稣所讲的上界大的诫命，嘛是疼，爱疼上帝，爱疼人。所以保罗继续讲，伊讲激发疼有3个上界重要的因素，咱一个一个来看。第一项就是纯洁的心灵，纯洁的心灵就是无不良、无迄个歹的动机的成分，也就是讲无迄个自私的疼，无自私的疼。咱来学习，而且教示咱的细囝的疼，是对纯洁的心所发生的。也就是讲，咱来教示囡仔毋通自私，特别咱是活踮伫一个功利主义的世代。这个世间咧，教示咱的囡仔，就是爱先求家己的利益，但是真正的疼是安那，无求家己的利益。咱要安怎帮助咱的囡仔呢？牧师有一项建议，我感觉这非常好用，也非常重要。就是咱对大道教示囡仔大道开始。因为咱即马这世代人囡仔拢生了少，所以这专注力拢特别伫这囡仔身上。有的父母咧服侍囡仔比服侍士大人较用心嘛。囡仔咧自细汉就送伊去倒位上课，倒位补习，若有啥物上介好的，拢互囡仔。渐渐这囡仔伊会养成一种自我做中心的这种观念啦，所以自我主义就渐渐扩大。所以咱看到真侪人咧祈祷，拢是讲我爱啥，我求啥，我要啥物货，我需要啥物货，拢是用自我做中心。但是咱会当帮助咱的囡仔开始替别人带导的时阵，伊的眼光会看出去。我过去伫迄个富阳教会做牧师的时阵，我有一站我家己自愿去做青少年牧区的
迄个福德青少年牧区，我就发现，囡仔真正拢用自我做中心啦。这项物件我要爱，迄项物件我要爱。后来我就做一件代志，我就教因替别人代祷，我就要求因，因大概聚会了拢有报告吧，报告拢是报告迄个牧区啊，伊讲团契内底一寡代志。我就讲，恁即摆开始每一个人伫牧区内底每一个人拢爱轮流报告。报告啥？你要选3项即礼拜发生的世界发生的代志，3项伫台湾发生的大代志，恁家去选，然后较报告其他较报告教会代志、团契代志。然后因报告世界发生的代志了，我就要求因爱做信仰的反省，然后为即件代志来祈祷。譬如讲，咱知影最近发生，以色列甲巴勒斯坦的战争，这到底是安怎？伊发生的原因是安怎？因得去找资料、去分析、去报告，了为着即件代志来祈祷，为着和平的代志来祈祷。了后一段时间了，因为因轮流报告，所以每一个人拢有机会去收集这些资料来报告。我发觉讲，这囡仔，因的眼界变扩大，因无搁再活在你家己迄个范围的中心，因开始注意其他的代志。因知伫世界无共款的所在，有人拄着无共款的问题，需要人代祷。伫台湾其他的所在发生一寡代志，需要因关心。所以，伊的世界渐渐扩大，自然而然，迄个纯洁的心灵就产生。因就无搁再用自我做中心，无搁再有自私的观点去看每一件代志。所以，对代祷开始，特别是全家做伙祈祷，这非常重要。我有2个囡仔即摆拢咧食头路，2个人真无闲大汉的一边食头路，一边搁咧读册。但是阮嘛把握家庭聚会时间，阮会做伙组织起来祈祷，替彼此祈祷，替教会祈祷，替台湾祈祷，全家做伙祈祷。咱就会将咱的用心扩大出去。第2项，保罗讲清白的良知啦，清白的良知，若翻译出来就是单纯的良心，有内心反省的能力，对道德行为有良善的准则。清白良心的基础有一个基础，就是敬畏上帝。敬畏上帝，毋是想知识财物，是咱对上帝的态度。若无即款敬畏上帝的态度，咱的囡仔无法度过一种健全的生活。当囡仔敬畏上帝，当一个人敬畏上帝啦，伊就会有清白的良知，伊就有无亏的良心。因为有以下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伊敬畏上帝，所以知影上帝是无所不在、无所不知的上帝。咱咧做歹代志，拢嘛是咱感觉别人无看到的时阵嘛，别人无看到，警察无看到，所以我弄红灯嘛，我违反交通规则嘛。我要做条歹代志，咱大多数的人拢袂迄个光天化日之下做歹代志，拢是暗静的时阵咧做歹代志。但是敬畏上帝的人知，虽然无人看见，但是上帝有咧看，上帝有看见，所以我袂当做这件歹代志。
我前几天那个迄个培盛甲江林雪在讲，因最近拢去瑞士瑞士去旅游我讲你咧坐火车的时阵你毋知有看到一个现象无？瑞士的迄个区间车伊通常无咧检查票啦，但是伊个车顶伊会画一粒目睭，用画的毋是监视器是用画一粒目睭。画一粒目睭是啥物意思？我迄粒目睭有咧来看，看你有买票无？咧唤起你的良知啦。就讲你有买票无买票，我虽然无一定来检查啦，但是有目睭咧来看，上帝目睭咧来看，你的良心嘛知影。所以敬畏上帝的人袂做歹代志。第二，伊知影，当伊犯错了，圣神会伫伊心内动工，互伊会当自动改正。所以敬畏上帝的态度是非常重要的，是安怎产生的？当然是对咱长辈学来嘛。咱知影，囡仔来到咱圣殿内底，甲咱做伙敬拜的时阵，伊就是咧看咱敬拜的态度啦。也是讲一个新朋友来到咱教会，伊安怎认捌咱的信仰，就是看咱敬拜的态度啊。咱若大家拢安尼哩啦啦有人伫遐咧看手机有人伫遐咧拄久，有人伫遐安尼是咧拜真神吗？所以咱来理解就是讲，信仰拢是传承的。咱咧做啥物，就影响着囡仔。所以大人若无敬畏上帝，囡仔嘛袂敬畏上帝。明仔操练就是对读圣经开始，互伊了解上帝的话、上帝的律法，将上帝的律法放伫伊的心中，反复去思想，伊就会敬畏上帝，伊就会得到一种谦卑的良知，都有反省的能力。最后一项叫做纯真的信心，就是对上帝绝对的忠实，无虚假的态度，是指真诚。如果有错误的行为，就指正出来。咱来理解，遐自细汉伫上帝话中间被教养长大的囡仔，伊绝对是一个有信心的囡仔，因为伊对上帝有信心，因为咱专心仰望上帝。咱也知，伫人生的道路顶面，咱无可能陪咱的囡仔过一世人，咱总有离开因的一天嘛。咱伫人生的路顶面，嘛无一定每一刻拢是风平浪静，拢一帆风顺。咱要将迄个上界关键的物件传互咱的世界，传互咱的世世，这是对上帝的信心。因为因若对上帝有信心，伫伊人生中间拄着啥物款的困难的时阵，因知影有主甲因同行，因就有迄个气力超越过迄个困难。明仔操练就是对敬拜开始，咱用心去敬拜，哪深的敬拜，咱就对上帝哪会当信靠。这世界有太侪物件咧吸引咱离开上帝。敬拜就咱由来专心来面对上帝。父母本身的敬虔，会当做一个典范，会当为因带来帮助。所以其实，咱这题目我拄则讲过，应该改做培育敬虔的顶一代啦。因为顶一代敬虔，下一代就敬虔。顶一代马马虎虎、清清菜菜，下一代就哩哩啦啦。下礼拜牧师会继续来讲这个题目，希望咱会当真真正正培育敬虔的每一代，投心来祈祷。亲爱的主，我感谢你，透过今仔日
的经文帮助阮，求主帮助阮对大道、对读经、对敬拜操练，互阮会当激发出阮心中对上帝的疼，对人的疼，会当真实活出你交代阮爱活出丰盛的生命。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阿门。